jungle. Audio Jungle. 大名鼎鼎的 V22 语音轻转旋译机是美国波音公司和贝尔直升机公司合作开发的一种机型。V22 语音轻转旋译机既兼具直升机的垂直起飞性能，又可以在飞行过程中轻转旋翼，改成类似于螺旋桨运输机的飞行模式，在飞行速度上远远超过一般直升机，因此 V22 轻转旋译机很受欢迎。美国的两栖攻击舰群广泛配备有 V22 语音轻转旋译机，当然 V22 本身的性能也存在一些局限之处。因此贝尔直升机公司还在计划开发下一代四旋翼的 V44 轻转旋翼机，这种机型重量将达到50吨级，其机舱容量明显比 V22 鱼鹰要更高，而载重量当然也优于 V22。 按照设计指标， V44 将可以容纳最多20吨的货物，而其飞行速度有可能可以达到最高每小时600公里左右，航程则为1500至3200公里。V44 轻转旋翼机可以直接降落在两栖舰或者航空母舰甲板上，而不需要借助机场和跑道。美国航母上现在使用的运输机包括从 E2 预警机改装而来的 C2 灰狗运输机，这种运输机可以用于执行一定规模的运载人物。不过随着技术的发展， C2 运输机已经开始略显过时，美军计划用 V22 鱼鹰轻转旋翼机来替换 C2 运输机，而如果有了更加先进的 V44， 那么运送效率就能够得到进一步提升，因此 V22 可以说只是一个初始型号，未来的 V44 才是真正的甲板搬运工。 V44 吸引人的地方除了在于拥有十分出色的运输性能之外，还因为其拥有一定的武器配置设计。事实上V44 也是一个新武器产品的应用平台，各类激光武器和精密武器都可能在这种大型飞行器上得到广泛的应用。